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的2022年夏加东自驾游系列终于跟到7月13日了。但是即使是时刻关注我的小伙伴，看到这个视频的时候也应该是在2022年的12月了。实在是非常非常的抱歉，我的视频完全没有时效性可言，但是这真的是现阶段我能坚持的最快的步调了。之后我要准备考试，可能还会停更一段时间。看着电脑里一堆没剪的素材，哎，算了，先说回7月13号吧。希望这期视频中讲到的有关赶海的干货，对大家明年夏天的出行有所帮助。前一天晚上，司机为了不再错过赶海的最佳时间，于是在网上搜索了 PEI 涨落潮时间表。看到的表大概是这样子的。然后他一拍脑袋说，明早八点前必须出发。哎，对于我这个超爱睡懒觉的人来说，旅游实在太累了，连个双休日都没有。早上八点，我们勉强睁开眼睛，坐到了餐厅里。这 motel 真挺精致的，越看越喜欢。对了，这里还有一个小插曲，早上检查行李的时候，我发现我的大疆不在包里，还好事先把一个 AirTag 挂在上面，最后在房间的可回收垃圾桶里找到了。别问我为什么，我只是想说，在加拿大没有国内那种方便的儿童定位手表，所以旅游的时候给孩子和贵重物品挂上 AirTag 还是挺有用的。这样一折腾，实际出发的时候已经是9点了，还好工具是昨天已经买好的了。赶海重点一，铲子不能用刀儿垫的，因为翻泥滩还是需要挺大力的。当我们到达的时候，看到了眼前的景象，我们顿时傻眼了。不会吧，就因为晚了一个小时已经涨潮涨成这样了？还好遇到一个晨跑的华人，他看我们拿着工具就说，今天早上七点开始退潮，估计要到下午一两点才能赶海，你们下午来吧。啊，原来是这样啊，没文化真可怕。不过也好，为了打发这两三个小时，司机答应带我们去吃网红冰淇淋。路过 PEI 的一所学校，在网上搜索 PEI 学校时，竟然查到了这样的信息。不知道现在这两所学校是否还保持着友好的往来关系，希望是吧。到了，这里不止一家网红店，应该是 PEI 的网红商圈。但我们只打算打卡这家冰淇淋店，它的广告语超级嚣张，之前写的是 World's Best Ice Cream， 后来改成了 Canada's Best Ice Cream， 进去看看吧。冰淇淋的口味还挺多的，别怪我镜头移太快，反正也看不懂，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他家官网认识每一种口味。孩子们选了他们喜欢的香草、巧克力、薄荷、泡泡糖四个球，我则是听从服务员的推荐。我觉得还是服务员推荐的这两个口味更有特色，更好吃。这是价格，在这家店买冰淇淋是要收取服务费的，司机不太能理解，可能是因为这家店除了冰淇淋还有很多周边。甚至还能参观的缘故吧。在这里可以制作你喜欢的他们店的广告衫，这一点是我一直不太能理解的，为什么我穿你的广告衫帮你做宣传，你还要收我的钱？在加拿大广告衫还都不便宜哦。个人觉得这家店做的还挺特色的，
并且冰淇淋的奶味很重，给人用料很足的感觉。不过从价格看，我还是更喜欢 Costco 的原味冰淇淋，那个奶味也很重，只是口味单一一些。我们还买了他家的奶酪，不太喜欢那个口味。好吧，加拿大最好，认可了。吃完冰淇淋，快中午12点了，司机打算去别的海滩看看。他猜想 PEI 的海滩应该都可以赶海，只是收获多少的问题。我们可以去看看有没有别的退潮退得早一点的海滩，先试试运气。果然，我们沿着海边开，在别的海滩附近也看到了这个 T-Hill 一样的标志。可还没来得及高兴，我们就看到了比 T-Hill 更高的水位，并且完全没有下泥滩的路。这是岸边的风景，我书读的少，都不知道该怎么形容眼前的景色了。对了，宫崎骏应该来过这里吧，起风了。不知道孩子们看到了这美丽的景色没，还是跟爸爸一样只想着贝壳呢。找着找着，我们来到了 PEI 的另一个网红景点维多利亚。加拿大哪里都有叫这个名字的景点。走上海滩的路上，各种网红店。看，跑车的司机，这里开跑车的绝大多数都是老人家。有一个孩子在餐馆门口卖唱，各种旅游纪念品小店，不买东西，孩子们也没什么兴趣进去看了。反倒是这艘古蟹船引起了我们的兴趣。草根螃蟹，对啊，这个蟹好吃。有点臭，小姐姐在问工作人员能不能向他们买蟹，工作人员说不行，她继续问哪里可以直接买到这么新鲜的。她不走，我们也想等等，看看他们会不会破例卖给我们。结果当然是没有了，他们太不会做生意了。这里的确有红色的泥滩，但是都是游客，没有人拿着铲子往下走。看看时间，我们打算先去买一点中饭，然后还是返回 T-Hill 去。这是司机在超市里拍的在售的贝壳的价格，但是他没买，还是想自己挖新鲜的。在我和孩子们逛打卡点的时候，司机还一直在纠结一个事情，就是赶海的相关法律法规。因为在里贾纳的钓鱼有相当多的规定，鱼的品种限制，鱼的大小限制，鱼的数量限制，一旦被查到违规，森林警察就会给你开罚单。别说不知者无罪哦，警察会告诉你，不知道的情况下你就根本不能捕捞。所以司机非常谨慎，不想引来不必要的麻烦。开始他想到直接去 PEI 当地的渔具店买贝壳测量工具，这样店家会告诉你相关的规定，或者会给你一本免费的小册子，上面有清楚的说明。在里贾纳就是这样的。可是很奇怪，跑了好多店，店员只知道有钓鱼的规定，
有一家老板甚至反问司机，为什么要挖贝壳？司机就给他看蛏子的照片。当他听说图片上这个东西可以吃的时候，他震惊了。他又问，为什么要吃这个？司机只能在某书上查攻略，但是说法都比较模糊。后来想到用英文谷歌，果然在 Canada Service 的官网上找到了明确的规定，这样就放心了。赶海重点二，了解当地的相关法律法规，避免不必要的麻烦。下午两点左右，我们再次来到了 T Hill， 终于看到了潮水退下去了，露出了一部分的泥滩。但是在这个时候，泥滩上会有很多这样的水母，不知道会不会伤人，我只能叫孩子们注意一些。折腾了大半天，小柯基已经没有什么兴趣挖贝壳了。他跟我在岸边逗了一会儿寄居蟹，就返回车上吃中饭去了。另外三个大孩子仍旧兴致很高，但是挖了近两个小时，收获并没有昨天那么多，贝类很少，蛏子还算多。可能是因为刚退潮，泥滩底下还有很多水，贝壳都藏得很深，只有蛏子迫不及待地上来换气。赶海重点三，如果你到 PEI 来赶海，不用看什么涨退潮时间表，直接搜索当天的最低水位出现的时间，一般就是下午五点左右吧，然后也不用去别的地方，就直接来 T Hill 足矣。这又是计划外的一天，不过孩子们说这是这趟旅游中他们最喜欢的一天，那就够了。出岛大桥的费用收据，那天后来就一直在赶路，我在完全没有做功课的情况下订了这家 motel， 到达的时候已经晚上十点多了，前台小哥问我要标间还是双床房，标间也有两张床，但是会便宜十刀。我问区别在哪里，他说洗手间在房间的中间，我不太明白，但是图便宜就选了标间。小哥见我一脸懵懵的，又友好的跟我说如果不喜欢可以去换，但是看到这格局后我觉得挺好的。孩子们已经累得不行了，贝壳煮好放进冰包，明天赶路的时候再享用吧。7月13号就这样结束了，谢谢大家，下期见。